有做炸鸡。没耶。他们是那个，他们去停车，我先不讲，说因为老田要回家。对。4:50。你们还真的是赶这个刚刚好的时间。跟我说。那你要店里谁雇啊？我老板，我老板，我打工仔，我老板叫我就打。哦。我两个老板，我那边。品质不变，对啊，他们都。